安装前需要准备的工具有：冲击钻及8毫米钻头、电工胶布、活动扳手、钳子、螺丝刀、美工刀、试电笔、梯子。1. 打开包装，清点配件，用美工刀轻轻划开纸箱，取出说明书和安装配件，认真阅读说明书，按照说明书提示安装产品。扇叶、吊钟、吊架、吊杆、灯具、螺丝包和平衡块、叶叉、装饰盖、主机、灯罩。2. 安装吊架，如果是水泥天花顶，用2颗膨胀螺丝安装。如果是木质天花顶，用4颗自攻螺丝安装。2种方式都必须确保天花顶能承重50千克以上。3. 拆除电机上的阻动片和螺丝，将主机上的螺丝松开，取下主机上的3个黑色阻动片，将螺丝保留。拆除阻动片后，用手拨动主机，检查是否运转正常。4. 安装吊杆与吊钟，先将主机连接头上的螺丝拧松，然后把吊杆上的固定栓和2销取下，将吊杆穿入吊钟和装饰盖，把电源线穿过吊杆，然后把吊杆和主机连接，并插入固定栓和2销，再把连接头的2颗螺丝拧紧。5. 悬挂主机，将安装好的主机挂入吊架，然后把吊球上的凹槽卡入吊架上的凸点。6. 安装扇叶和灯具，将扇叶孔对准叶叉孔，用螺丝把扇叶和叶叉固定，再依次将螺丝按顺序向同一方向拧紧，并把所有扇叶都安装好。将扇叶上的叶叉孔与电机上的螺丝孔对准，向同一方向把螺丝拧紧。为保证风扇平衡，采取对角安装方式，将所有扇叶安装好。将灯具上的螺丝拧下来，备用。将灯具上的电源线对应电机上的电源线接好。缺口位置对准主机的正反转开关位置，对准螺丝孔，拧紧螺丝，再把灯头上的卡环取下，放入灯罩，然后用卡环将灯罩固定，装入光源，再扣上灯具拉绳和风扇拉绳，安装完毕。拉绳开关的接线方法：将电机火线、灯具火线、家用火线连接，将公共零线和家用零线连接，拉动拉绳，检查吊扇是否正常工作。遥控开关的接线方法：遥控器一端2根输入线，另一端3根输出线，将接收器的2根进线和家用零火线对接，白色接家用零线，黑色接家用火线。将接收器一侧的3根线跟电机主线连接，白色接白色，黑色接黑色，蓝色接蓝色。
将线整理好，将吊钟往上盖，再锁紧螺丝。8. 如何调整吊扇的摇晃？开启风扇，如果风扇摇晃，取出平衡夹，夹在其中一片扇叶上，开启风扇，看有无改善。如果无改善，将平衡夹夹在另一片扇叶上，继续测试。再开启风扇，看有无改善。如果无改善，则重复上一步骤；如果有改善，移动平衡夹继续测试，直到摇晃问题解决为止。风扇不摇晃了，就把平衡贴贴在平衡夹所夹的位置。遥控功能测试：使用遥控前，检查拉绳开关是否在打开的状态，并按动遥控器上相对应的按键，看是否正常。